毕竟，以前的你对我来说还是很重要的。这个照片我都没见过，做的还真是挺用心啊。老郑，老郑，哎呀，你怎么现在才来？这都几……你不是说登山社缺教练吗？啊，我答应了。你的……那就从今天开始吧。今天？啊，那个。我看你们之前的宣传片，我觉得里面有些地方有些拖沓，你再让我看一眼，我还能感动一下。能啊。先生。哦，我来就行。就在桌面。就是这个。你没什么事情吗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早上拿这么多东西过来，肯定是有什么事情吧？你先去忙吧，反正我都是你教练了。我是在想，毕竟你现在是我们的教练了，有个事想请求你一下。今天我们有活动，不过我是在想，如果你亲自出现的话，可能会有更多人想参加我们登山社。
啊，好吧。所以，真的？啊。太好了，视频你看了吗？哦，我刚想问你呢，这个视频怎么没有了？就在桌面啊。哦，是吗？嗯。在。对啊，你看啊，就没有了。我跟你讲啊，这可是我们登山社的回忆，你怎么说能没有就能没有了？不是，我一直都放在这。对了，你说帮忙那个事情，需要帮忙的时候再告诉我。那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峰哥，那个街舞，夏季学长，你老赵，你怎么现在才来？硬盘呢？我在那儿。哪儿啊？哎呀，这个箱子。哦。所有东西都在里面吗？资料也在？都在。哎，你还想看吗？我都是你们教练了，我帮你们一块找吧。啊不用。你都是我们教练了，怎么可能让你去做这种小事呢？没关系啊不，我们还有更重要的活动要参加呢。来，这个。走。翻越了高山，将世界浏览，翻越了孤单，高兴的彼岸，翻越了黑暗，生命更灿烂，翻越了平凡，不留下遗憾，跟着我放感，点燃，追逐期盼，路有汗，去交换，最终答案，站在那山。同学，欢迎加入我们街舞社。哎，能不能醒一醒？你是登山社的社长。哦，那个你要加入我们登山社？前面。我们会热血汹涌，是因为不想普通。怎么样？人呢？人呢？哎呦，早就料到了。同学，来加入登山社吧，特别有意思。登山社。来啊！我们登山社啊，新选一点帅哥美女来参加一下吧！耶！哎，来看足球，登山多没意思啊！来，足球就在这帮。你这么喊有用吗？我们输在了地利上。但是，我们有人和优势啊！该你吃完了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学长，来，那儿人多，走。干嘛呀？同学，了解一下。摄影吗？来看一下吧。来，大家来看一下了啊！我们今年不仅是有飞鹰户外的赞助，还有全新的设备哦。我们还邀请了我们的优秀社员代表夏季学长当我们的教练。来看一下。你疯！如果要签名照的话，一定要先报名好啊！来，想报名在那边报名啊！夏季学长呢？报名才有签名照。可以看，不能晃。报名才有签名照啊！报名。林峰，差不多行了吧？能去拿硬盘了吧？我还有个大招呢。你们是音乐系哪个班的呀？干嘛？怎么来这么高的地方？越高才越有效果啊！怎么了？欢迎加入登山社！我们是成河大学登山社。往上下跌啊！真是。你看咱足球社这个是不是有点太 low 了？教练！快点！过来！我们终于可以扬眉吐气了，赶紧林峰的！，太燃了，往下去拍照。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
老郑，走走走走走，你干嘛呀？锁住了，走楼梯吧，来吧。没事吧？你怎么了？我说过了，你不用管我。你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反应？现在大家对登山社有那么好的印象，多酷啊！你是因为酷才喜欢登山吗？那我告诉你，你不配加入登山社。不是，现在要下去不下去的人是你，加入登山社的人是你，把我骂一顿的人也是你，所以你到底，你是恐高吗？还是？但是这个高度对你来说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想下去，你可以自己下去。你没事吧？你是真的恐高啊？我不会告诉别人的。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那你恐高是因为跟之前的那次事故是有后遗症吗？还是因为我看了很多新闻，然后打电话叫人开门。哦。你赶快打呀！没带手机，要不你借我你的。多拍2张啊！好，要再近一点的吗？好。哎呀，没人接呀。没事，我有个办法。徐安妮、郑千里，我和夏迪学长被锁在天台上了。我上去给他们开门。好浪漫呀！还真是没钱。老实交代，交代什么？你刚刚在天台上，到底跟你的夏教练干了些什么？粉丝跟偶像共处一个空间那么长时间，肯定有问题。这什么？你在查什么？给。好，谢谢。那么不小心的，我来吧。我们去美国以后的生活，如果还是这样的话，就太好了。去美国？对啊，如果你要是走了，那我肯定辞职陪着你啊。我一个人在国内多无聊。我答应过你的，不会让你一个人，所以，我不会一个人出国的。那也不能因为我总是拖你后腿啊。我可以陪着你去啊，就我和你，咱们2个换个地方生活，不也挺好的吗？我有你的电话。好。喂。喂，夏迪。我想到一个大项目，感觉能赚钱，有没有兴趣？没兴趣。
我说了我没兴趣。那个学长，我还没开口呢。什么事？明天有空吗？没空。不是，你不是想要资料吗？我找到硬盘了，我明天送过去给你吧。那我找你去取吧。啊，不，那个我们约个地方吧，明天给你发地址。好。好，拜拜。你要是能一直休息就好了，就能天天接送我。我这2天尽量把时间空出来。你还当真了？我开玩笑的。不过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今晚的时间能不能空出来？附近新开了一家特别好吃的火锅，我们一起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拜拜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孙总有事在忙。我刚刚在库房清点的那些，你看一下：登山鞋、冰镐、登山杖、防风镜、登山包各有20套。新款手套的话呢，我们这边还没有到货，回头到货了我再给你送过去。然后需要你在这边签个字，来。20套。不够吗？够。好的，你稍等一下啊。那个，这个眼镜能买吗？你说这个呀？这个是我们公司出的最新款，刚刚上市。我们赞助的跟这个是同一款，你不需要买的。不，我是想现在买，给一个朋友。如果现在付钱能买吗？那要不这样吧，我带你去我们楼下的展示柜台，那边可以付款的。走吧。对不起，来晚了。所以你约我来这里，到底要干什么？你干嘛呀？坐缆车很安全的。我大老远开那么久的车，不是来陪你玩的。硬盘带了吗？不是陪我玩，我在网上查过，这个能帮助你克服你的恐高症。再说，没有人陪你，你永远走不出第一步的。走吧。好，那个，就是之前害你受伤，还把你困在天台上面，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但是你依然当了我的教练，所以这个当做是道歉的赔礼。还有，欢迎你加入我们登山社。我不需要你的礼物。硬盘带了吗？这是什么呀？U 盘啊。我不知道这个是 U 盘吗？我要的是硬盘。不是有区别吗？我把所有东西都拷贝进去了呀。怎么没有区别了？所以你大老远约我来这儿。你真想得出？不是，票都买了。夏利学长，学长。你又干嘛？这儿离学校挺远的，你能不能试我一段？你。我知道
刚开始做这些会有点丢脸，但是你相信我，恐高真的能克服的。虽然刚开始会有点难吧，但我觉得……再说就下车。好嘞。你为什么非要硬盘呢？是因为和恐高有关吗？你不需要做这些，我不需要。下车。但是……下车。我们来关注一下实时的路况信息。在南桂路段发生3车连撞，提醒市民朋友出行时绕开事故路段。接下来插播一条新闻。据称，受害人是一位18、19岁的女性，被发现时卧躺在路边草丛中，身中20多刀。目前死者身份还在核实当中。喂，请有相关线索的市民朋友拨打新闻热线或111。喂，小丽。哎呀，你到哪儿了？不是说好接我下班的吗？啊，我晚上有点事，我可能不能去找你了。啊？你自己回家，记得注意安全。你到家以后记得给我发条短信。啊。喂，夏迪。喂，安妮，我现在在公园中英路。喂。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 ，Sorry。小妹妹，上车啊！叔叔送你啊！走啊走啊！叔叔们送你啊！快点啊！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快点啊！快点啊！走吧走吧！哎呦！快走！学长，就你这身上，你还要喊救命啊？你没事吧？你应该没受伤，我出手不是特别狠。我难道还要谢谢你啊？你力气倒挺大的。说吧，你是不是一直想报复我？现在终于找到机会了。不是，我真的对不起。
我刚才真的以为你是吹口哨那个人。不过我小时候，我爸爸教过我一些女子防身术，跆拳道、柔道，还有散打。然后够了，够用了。你爸挺有远见的。喂，小林，你到家了吗？哦，还没呢。你先休息吧，不用管我。喂，挂了。哦，对不起，耽误你约会啊。但是我这个样子吧，也不能被他看到。哈。饿了吧？吃点东西去。这个吧，放一会儿。谢谢。你这个给你。为什么突然给我巧克力啊？好吃啊！哎，别，吃白的，那黑色的不够甜，白巧克力很甜很甜。谢谢啊。这。所以这个是你给自己买的？你不能说出去。爱吃甜的可娘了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太娘了？不是。从小，我爸对我的教育比较军事化，所以。对他来说，这些甜的蛋糕啊、洋娃娃，还有那些公主裙，都特别女孩。我从小就没什么机会尝试甜食，即使买甜的东西，也觉得怪丢人的。快吃吧。这不是还没到学校呢吗？你为什么要在这儿停啊？这个墙翻过去就是女生宿舍嘛。你可别忘了，我们是登山社的。那，我先走了啊。对不起啊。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你该是给我说的第7遍对不起了。哎呀，不光只是这个，我不应该没经过你的同意，自以为是的帮你克服你的恐高。不过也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把你丢在山上？哎，不是，就是谢谢你愿意当我们的教练。之前我跟很多人说过，我要把登山社重建起来，他们都不信，说不可能。但是，请你相信我，这个梦想肯定会实现的，你也会亲眼见证这个时刻。拜拜。喂。怎么见证啊？而且哪有送完礼物又要回去的？哦，那，
哟，大半夜的，卿卿我，18里相送啊，看不出来啊，就你这样的还有车接送啊？张小飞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啊？你别老去登山社骚扰我们好吗？这话应该我跟你说吧，成天跟我们抢人抢地盘，我可告诉你，你一天不把排练场给我让出来，我就跟你死扛一天。想得美！哎，放开！不放！哦，林峰，你给我等着！谁啊？干嘛呢？又是你！走，跟我去办公室。大哥，我就是散个步。好，去办公室。我就是散个步，大哥。大半夜的翻墙出去散步啊？快跟我走，每次都是。小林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进去说吧。怎么了？跟同事闹别扭了？在你眼里，我就只会成天和同事闹别扭是吗？当然不是。你坐会儿，我弄点吃的。我想和你谈谈。好啊，谈什么？出国的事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小林，我不懂，你为什么非要让我出国啊？我已经约好了面签的时间，这几天我们好好准备材料吧。可是我还没做决定啊。那你考虑过我了吗？你刚刚去哪儿了？哦，刚刚临时有点事，出了点意外。你会骗我吗？小莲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我没有亲人了。这世上只有你一个人可以让我依靠。如果连你都不理我了，那我和孤魂野鬼有什么两样？别想那么多了，我会像你哥哥一样照顾好你的。不是我哥哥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先送你回去吧。我不想回家。那我收拾一下客房。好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我走了。和谁吃饭啊？还没睡呢。吃什么？啊，
我和夏迪学长吃饭去了，我们去吃泡面来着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别笑，但是我觉得夏迪学长好像太多了，吃不下呀。我跟很多人说过，我要把登山社重建起来，请你相信我，你也会亲眼见证这个时刻。你怎么了？没事，我们快点追上黎明，他一个人不安全。